过去的我由于年轻并不成熟，但现在的我智慧和阅历都在增长，理性告诉我你比他更值得爱恋。这是他们迎新晚会的剧本，改编自莎士比亚的仲夏夜之梦。你别看台词这么赤裸，尺度很小，都没什么互动的。看出来了，尺度是挺小的。有这个情节吗？在你眼里，我看到了，我看到了爱情啊，爱情的模样，确实是剧本里有的。不好意思，我今天有点不在状态，先不拍了。没事儿。那晚上就先不约了吧。别，说好了排练之后的时间留给你了。那行，那晚上老地方见。嗯，好。这也是剧本里的。晚上老地方，这个剧本里还真没有。什么意思啊？怎么还改词呢？他们看起来关系挺好的。哎呀，我去啊！不会真有鬼吧，李希啊？小西西，不好意思啊，拉你来还放你鸽子，剩下的联谊只能你自己去参加了。我都看到了，当你老板娘去吧。我也不是故意要背叛你的，谁知道他最近忙是为了给我买门票啊？我这都是为了艺术才决定原谅他的。行了，你跟谢阳就是藕断丝连，轻易断不了。那你跟季军行吗？你不一样。我听谢阳说是因为你来他才来的。金融系才子，专业强，人脉广，不仅在创业圈小有名气，琴棋书画也信手拈来，这妥妥的少女杀手呀。钢琴弹的倒是不错，但感觉人有点浮夸。不止浮夸，还很花心呢。你认识他？我以前关注过他微博，他经常在网上勾搭女粉丝，还给我发过私信。白长一张脸，原来是个斯文败类啊。我想把这首卡农献给角落里戴贝雷帽的女孩，因为你就像卡农一样优雅而又纯净。李希，说的好像是你。那不知道有没有机会和你一起看日出，不如给你调一个系列 Sunrise。这杯就像清晨的第一缕阳光，味道比较柔和，你可以试试。是挺甜的。没事的。
是挺烈的，还挺呛人。其实你干嘛？就你们俩喝多没意思啊，我来调一杯。请便。尝尝。行行行，别人就好心请我喝奶茶，你他请你喝这么多，我请他喝一杯怎么了？没关系，你骗好意嘛，我喝。怎么样，味道还可以？好喝啊。喝呀。酒吗？要一点点品才有味道。这酒一口闷才够劲儿。交给你照顾了啊，麻烦了。好，没事。谢谢你啊，学凯。哎呀，好，小心点，小心点啊。怎么喝成这样？你干的？不是我，沈鹏宇。什么时候又蹦出来个沈鹏宇啊？谁啊？一个不靠谱的男的。知道了。还行吧。行。真把我的话当耳边风了，真的可以吗？你的忙我肯定要帮。那就提前谢谢学长了，真的咖啡我请。要是你请客的话，给我也来一杯吧。不介意我坐这儿吧？介意。不介意就好。服务员点单。来了。给我来一杯绿茶。嗯，不好意思，我们这里只有咖啡。哦，那来一杯抹茶拿铁吧，只要是含茶的都行。好，您稍等。你朋友都有点意见。他对谁都有意见。你不会是恰巧路过吧？不是啊，我特意来这喝咖啡啊。昨天晚上跟某人聊天没睡好觉，喝点咖啡提提神。十三桌取餐。学长，我先去取咖啡了。好，来，你要是去的话，在那儿稍等一会儿，把我那杯也带过来。你觉不觉得我有点眼熟？废话，昨儿刚见过。不是昨天，今天，今天凌晨。你有病吧？凌晨我在宿舍。真不记得了？那我帮你回忆回忆。昨天晚上，你管我叫小猫咪，小仙女，还跟我说彻夜长谈很开心，怎么这么快就翻脸不认人了？耍我！我警告你，别打林夕主意，否则你跟小猫咪的聊天记录会人手一份。